台湾的运动人口是逐年的增多了。一项针对台北市民运动概况的调查是发现，台北市规律运动的人口比例高达了45.6%，其中大家最常从事的运动是走路，第二名则是慢跑。即使天气不佳，将近70,000名跑者还是风雨无阻，热情开跑。这几年慢跑旋风席卷全台，不过根据台北市体育局最新调查，慢跑在台北市民心中只是第二选择。经过电话调查访问发现，台北市民最喜欢做的运动是走路散步，其次才是慢跑，接着依序为骑脚踏车、爬山以及打篮球等等。另外调查结果也指出，台北市民平常会运动的比例高达83%，而规律运动人口则是将近46%。可是30到44岁的青壮年运动比例却最低。那我们希望除了慢跑，除了这种登山，那我们还希望多元一点，让一些人他的生活的形态不同，或者职业上的不同的，能够找出方法，让这种中壮年的部分呢，能够透过这样子的结合，成立这种运动的社团，让他的运动习惯呢，能够更完善的建立。对此，台北市体育局长何金良也协同各部会提出因应政策，希望能借由不同的规划来满足这些蓝白领职工的不同需求，让大家都能享受运动的乐趣，进而养成规律运动的好习惯。 UDN TV 吴家佑、黄静涵台北报道。